盘点蛋仔派对绝美地图，每一张都是你想象不到的美。第一张，雪夜玫瑰，这雪白的场景和这凌驾于月亮旁的扶梯，让人感觉仙气飘飘，好似嫦娥住的广寒宫。第二张，落木傀儡，这个场景给人的感觉比较阴郁，但也不缺失美感。第三张，血誓，这张图的名字虽然有点夸张，但很符合它的场景。第四张，空缺感，这张图给人的感觉就像是一个偌大的宫殿里外却无一人，所以再大再好的宫殿没有人也显得空缺了什么。第五张，地狱中的救赎，场景中是一位手拿权杖的新娘，但至于她的名字为什么是救赎就不得而知了。第六章，翻转的工厂，不得不佩服作者的脑洞，能做出来这样的图真的非常震撼。第七章，秘境天使，虽然说是天使，但也有一白一黑两只翅膀，就像是所有的事情都有两面性的意思，天使也有好有坏。